上线14次夸2小时空降所有粉丝群，朱正廷是最走心的宠粉爱豆了。现在的艺人对于粉丝也是特别好的，因为作为一个流量，他们应该深知这一点。如果没有粉丝就没有自己的今天，毕竟如果你没有流量就不会火起来。所以一直以来我们看到了很多宠粉的艺人，虽然一个是粉丝，一个是偶像，但是大家都是人啊，看到对方的付出和努力之后也一定会动容的吧。在这其中，宋茜亲手把自己做的蛋糕带到机场送给粉丝，在机场给粉丝买早餐。江疏影在机场给粉丝发糖吃，还有各种各样的暖心小事件。所以说明星有的时候不经意的一个举动就能够让粉丝死心塌地的粉着你。但是这么长时间了，头一次看到一个刚刚走红的小鲜肉对待粉丝居然能够这么认真，实在是太难得了。朱正廷是刚刚火起来的小鲜肉，也是一个浏览艺人，因为现在还没有什么作品，一切都是靠颜值和个人魅力去吸粉的。尽管他的微博粉丝也并不是特别的多，但是我们感受到的是，作为一个初出茅庐的雪花，他对待粉丝是特别用心的。别人给粉丝的福利不是发一些自己的日常，就是发自拍，甚至有的时候也只是去染个头发。可是朱正廷不一样，朱正廷用了两个多小时的时间，微博上线了14次，空降了自己所有的粉丝群，不管是比较大的还是只有9个人甚至是6个人的粉丝群，他都去了。试想一下，一共有400多个群呢，他真的都是一个一个的去了，而且都是同样的一句话：晚安300福利，我一直都在。第二天早上粉丝看到的时候也是各种觉得感动，这个小可爱怎么能够这么用心地对待粉丝呢？真的可以说是太圈粉了吧。这也是为数不多的雪花让粉丝感动的瞬间吧。而且很多粉丝也表示，那么多的艺人，他是为数不多的一个真正舍不得自己粉丝的雪花，在见面会的最后是眼眶含泪的表示舍不得大家。这种情感其实会让人觉得很奇妙，但是又觉得挺让人心疼的。作为一个路人，本来应该是对小鲜肉无感的，但是我们现在看到朱正廷这个样子，还真的是觉得有点感动，也对他产生了一些好感。确实是不简单的，说明他在用心啊，这些还都不是机器自动空降的，都是他一个一个点进去的。感觉朱正廷的粉丝也应该都不会脱粉了吧，毕竟你们拥有一个这样走心的雪花啊。而且我们说朱正廷虽然现在并没有另外几个小鲜肉火，但是比颜值比实力他也是一点都不差的，如果未来真的能够一直保持着和粉丝之间这么好的关系，他应该是来日可期的。而且朱正廷很有路人缘，他
他是属于那种看上去比较惊艳的男生，但是仔细听他讲话又会觉得特别小可爱的那种，挺真诚的一个男孩子。